地神像，苏兰港。英雄的名字沉睡在大海，守护的世人已将他遗忘。就算没有信徒歌颂他的名字，至少有一把剑坚守他的荣光。这个港口是苏兰通往淡海的唯一出口，听说海那边有一个神秘的国度。哇，踩在陆地上的感觉真是太好了。